传导，怎么传递哈，这大概的讲一下，给各位讲几个例子，然后能够这样子才我们才知道在做什么，我们知道哦，现在我们今天玩这个游戏呢，是在这个学问当中是哪一部分，了解我的意思吗？这样我们可以扩充我们的了解，对乐学的了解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能不能把灯洗一下，可以吗？把灯稍微洗一下。哎，是这个吗？不对，我现在不动。啊，灯再洗掉，都洗掉没关系，都洗掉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先讲一下有趣的乐，主要主题是有趣的乐队流，对不对？我们大概利用那十五分钟左右呢，老师大概也谈一下这个现象。首先讲一下什么是乐，同学什么是乐知道吗？我们能有没有人跟我解释一下？哎。哎，对，哎，有火就是很好。但是呢，我们在乐啊，在科学当中有一个比较明确的定义，它是什么？它是说什么呢？就是说，如果啊有一个物体啊，有一个物体跟它的环境有温度的差别，什么叫温度？知道哈？啊，有的温度比较高，如果物体的温度比较高呢，物体就会向外面呢把能量传出去；如果物体的温度比较低呢，物体就会从环境当中接受到热。所以热呢，是因为温度差而进出物体的能量，记一下好吗？哦，就好像你赚了钱跟赔了钱，这就是热哦，是进出物体的能量，这要记一下哦。这是他今天的第一个要点，请各位记一下哈。热，我们讲过热跟功是当量啊，就是原因在这里。不过热呢，是因为环境跟物体有温度差而能够进出物体的能量，这个叫热哦。热有三种方式可以传递，哪三种？还有嘞？哦，好厉害哦！这是我最喜欢上你的课了啊！辐射、传导跟对流。那我们今天看看，首先看看什么叫辐射啊、哦？你看这什么东西？火。这什么？太阳。对，就是前三年了，三年前有一天是落日带时啊。老师问，只是跟你讲这个画面美而已啊。这个是就是表示说太阳本身或者星球本身哦。它因为温度很高，所以它会辐射出来热，会有热辐射。而这个热辐射我们可以看得见啊、哦，有的时候看不见哦。哦，这是热辐射现象哦。再看，你看到炼钢的时候也是一样，有看到、哦、这个钢铁好热哦，因为太温度太高，所以看起来亮黄黄。这个叫热辐射，了解吗？哦，这个什么？有没有人知道？岩浆。哎，岩浆为什么看起来红红的？因为有热。对，因为它很烫，它温度很高，它温度很高啊，它产生的那个发射出来的热辐射，人的眼睛就可以看到哈、哦。所以热辐射是所有有温度的物体都会辐射出来，啊、哦，这是传导这能量传递一个方法之一哈、哦。有温度的物体都会有辐射出来，把能量传出来哈、哦。那刚才说，如果温度够高的话，它可以发出我们可以看见的光来喽。好，那你看这是什么？红外线。哎，红外线讲得很好，这红外线。这个是这个照相机照的哈、啊，这一条狗看到没有？这个、狗上有身上有毛，你看它的毛比较少的地方呢，因为比较接近身体，所以它辐射比较多。用我这个我们眼睛是看不见的，要照相机照才照出来。实际上我们现在身上每一个同学每一个人哈、啊，包括爸爸妈妈还有我们的小朋友哈、啊，实际上身体都有热辐射哦，就跟这个狗一样哈、啊。不过我们身上因为热辐射没有毛，所以看得很清楚。是到那个机场的时候，他担心你发烧，他就有一个镜头来照你，就是看你脸就可以看出来，知道吧？你看这什么？蝙蝠。哎，蝙蝠，你看它翅膀这个地方并不很热，身体地方比较热，看到哈、哦？然后呢，这边什么？这是一个巨水鸟，有没有看到？它这个地方比较热哦。这是热辐射，这什么东西？蛇。这是什么？蟒蛇。这蛇的什么？眼睛。这蛇的什么？眼睛，对吧？那这个两孔是蛇的什么东西啊？鼻孔。不是鼻孔。眼睛。有没有？不是眼睛在上面，眼睛在上面。我跟你讲，这两个孔哈、哦，叫做峡窝，这是这个蛇跟人不一样的地方哈、哦。因为这个蛇在峡窝里面有些细胞，它可以感测出它要吃的老鼠，老鼠是热的，对不对？那它就会辐射出来，就跟你身上辐射一样，它就用这个峡窝呢感受到热，老鼠身上发出来热辐射，它就可以感测出来，所以就可以抓到老鼠。在天黑晚上啊，伸手不见五指的时候都可以抓到老鼠，这理解吧？这个叫峡窝，不是鼻孔哦，鼻孔是放在这里。你看老师箭头，
鼻孔在这里，小小的而已，因为蛇的新陈代谢比较慢，所以它小小的而已哈。那这个大大的是要抓东西吃的这个峡窝，可以侦测到老鼠身上的热辐射哦，理解吧？那这什么？对，直升机还有飞机。哎，那为什么会发出这种放烟火呢？为什么？因为哈，听老师讲，因为有一种飞弹可以打它，这个打它怎么打呢？就打这个引擎发出来的热，因为它引擎很热哦，也会发出热辐射，有些飞弹就会看到，就会打它，所以会追着这个引擎打。所以这个飞机呢，为了逃避这种飞弹，所以它射出很多这个好热、好烫的这个东西哈、哦，亮晃晃的，实际上它红外线发出的也蛮多的哈、啊，所以飞弹就搞不清楚到底是哪一个是哪一个，尤其是乱打一通，打到这个亮晃晃的东西，所以这个飞机就跑掉了，了解吧？哦，这个叫热焰弹。好了，热辐射哈、哦，我们大概讲完了。我们讲传导，什么叫传导？就是热经过物体里面传的。没关系，讲一下这什么东西？太空说。这是太空说，这太空对传导。那传导为什么老师演这个给各位看呢？因为跟各位讲啊，太空说冲进地球的时候哈、哦，对，它有一个最大的问题就是它的温度会升得非常高。那这时如果热让它传进去，太空梭里面人都死翘翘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不能让它传进去。所以为什么呢？我们要把这个太空梭肚子上啊贴一大堆我们所谓隔热砖哈、啊，让它冲进来的时候呢，冲进大气层的时候，它虽然烧到外面烧得很烫，温度很高，但是热不会传进去，不会把里面的机械烧坏。哦、啊，我们看一下这个镜头哈、啊，这就是从高空拍摄到的。你看太空梭进来的时候真的就是45度角哦，这个空气在下面已经大概在50到80公里左右最危险。他现在对太空说80公里到50公里的时候最危险。他现在下来的时候，你看到这个肚子都烧得红彤彤的，但是没问题。照讲应该热会传导进去，但是因为热传导效果很差，它是一种特殊的物质。你看这个东西拿到手上发光，但是它不会烫伤人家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它薄薄一层，外面薄薄，空气一吹冷下来就可以隔热了，所以它隔这个传导效果很差哈、哦。这是这个太空说的隔热砖。我们再看一个例子。这什么东西知道吗？这个比较少见，大家都不知道。老师今天讲，希望大家都记得哈。这个叫热熔胶，不是熔胶，叫气熔胶哈。热熔胶是拿来粘东西，气熔胶是什么东西？是个很新的物质。它干嘛呢？它呢很轻很轻，大概比空气重1倍，哦，是全世界目前最轻的物质。它有个特征，它是二氧化矽做的，二氧化矽做的一些纳米结构的东西哈。它可以隔热很高的温度，它不会把上面的蜡给烧掉，所以它隔热效果非常好哈，就是热传导很差哦。我刚才讲了，热传导就是它隔热效果很好，热传导效率很低哦。所以老师刚才秀传有关于传导讲了两个东西，一个是太空梭的隔热砖，第二个是什么气溶胶，要记得这个哦，好吗？再下我们看我们对流，什么叫对流？如果譬如说我们东西在放到就像我们这小妹妹身上就有对流，她坐在这里面，对不对？因为空气比较冷，她体温比较高，所以周围的空气被她体温加热之后呢，就向上升，哦，这个现象就叫对流，因此能够把妹妹身上的热带出来，了解吧？哦，带出来，所以这个热对流呢，也是一个热传递的现象之一哈。那我们日常生活最常见的热对流就是火焰，哦，像这种烟弹爆炸，先把热它就往上冲了，看到没有？因为当它爆完之后，它有它的爆震是没有错，但是它整团空气很热的时候，它就往上冲。事实上，这也是个对流现象，火焰也是个对流现象，它就能把热在比较低的地方的热往高地方传，理解吗？哦，这是对流现象。这个对流现象，我们看看哈，太阳表面哈、哦，这个对流现象在自然界还有我们在工业界运用很多。我们现在一一举几个例子，让各位留下印象。等一下老师问一下好吗？如果问会的话，我给一个礼物哈，这礼物又是我写的书，糟糕，没人要。好，哎呀，很好笑，对不对？好，等一下你看，到时候你要看我写的书哈。哎，你看这太阳的热对流层，太阳结构是里面核心在这里发生核反应的地方，然后一个就叫辐射层，原因就是因为这边哦，它虽然里面温度比较高，外面温度比较低，但是里面哈还是比较重，所以对流不容易发生。到这里开始呢，它开始产生对流哈，就从内部哈热的这个电浆往上涌，然后呢热辐射之后呢，就是照到地面上，就是像太空辐射之后，包括照到地球上之后呢，它的温度下降以后又回去啊，不断的对流。那你看到这个是不断对流，就会在太阳表面上啊，就是我们叫做光球层哈。光球层的表面呢、啊，就是产生这一我们说米粒结构。我们看什么叫米粒结构？
这什么东西知道吗？味噌汤，对，味噌汤烫烫的，它也有对流。从下面最漂亮的同学看一下啊、哦，这里是冒出来，两边这个地方看起来比较稀疏的地方是沉下去的地方，了解吧？那你看看到我们的太阳能啊、哦，一样，这个大概它的尺寸大概1000公里左右，尺寸大概这是干嘛？就是从下面往上涌上来，亮的地方是从涌上来的地方，黑的地方是往下沉。所以你看太阳表面本身啊，就有太阳的结构有最外层这部分呢、啊，就叫对流层。所以对流就是在太阳这整个大的太阳这么大一个太阳啊，它这个对流现象是发生的哦，是存在的哦。我现在是举几个对流常见的日常生活来自于我们工业上的应用，看一下这太阳姐姐，那这什么？地球，对，地球因为受太阳照下来的温度不一样啊，温度不一样，所以它也产生对流现象，这大尺度对流哈、啊。我本来把我的弟弟，我一个弟弟啊，中央气象局的，他是我们中大的博士啊，本来想请他来讲这一段，这个有关于大气环流，这大气实际上也是一个对流现象，它有几个对流包啊，这个地方我们就不细讲，因为时间关系我们不细讲。它主要那为什么不一直到北极再下来呢？主要是因为啊，它地球自转的关系。这对流包这是个大气全球尺度的这个大气环流哈、啊，那这海陆风也是一样。白天的时候，地面这个陆地呢比较热，海面比较凉，所以陆地的地方就向上升，所以带动了气流往上流，往陆地上流，知道吗？白天的时候，风从海上吹过来，好，我们放风筝都知道啊，下午两点多左右开始有很强的风从海上吹过来，其实这就叫海陆风，也是一种对流现象。那你看呢，到夜晚的时候，地面凉得比较快，所以呢，海面上呢相对来讲比较温暖，所以它这个气流呢，又从地这个陆地往海面上流哈、啊。好，这个是叫做海陆风，其实也是个对流现象。再看下面一个，还有一个现象就是什么呢？同学们，我们台湾会不会有地震啊？会。为什么会有地震？板块挤压。为什么会有板块挤压？热震。哎，今天我们讲对流嘛，对不对？对，热对流。事实上哈、哦，是这样。这个孩子们这个程度真的非常好啊，来这边真的都精英了。我现在看出来，板块挤压也知道。你看，主要它身上的地寒，地球地核的温度啊，大概有5000-6000度，就是温度非常高。它还是会缓慢的对流，缓慢的对流呢，就会让这个地壳呢，因为地壳是外面这个硬的层啊，它里面地寒慢慢有点软。它在缓慢对流的时候，就带动了上面这个海洋地壳乃至于大陆地壳呢，在移动，我们就叫板块运动哈、哦。那它对流出来的地方跟下去的地方呢，就是板块的边界的地方，最容易发生火山啊、地震等等。哦，这个理解吧？因为陆地地壳呢比较轻一点，所以我们在陆地的地壳哈、哦，有几十、四五十亿年的这个化石哈、哦，这个是岩石，有四五十亿年的岩石。可是海洋呢，因为地壳比较重。所以呢，它大概最多2亿年，全球没有超过2亿年的海洋地壳，因为它会不会因为对流又没入到地海里面去，了解吧？所以在边界的地方呢，就是所谓的什么，所谓的板块边界哈、啊，就是我们这个最容易发生火山啊、地震的地方。啊，这是科学家做一个模型，你看这是地核啊，那黄色的部分是涌出来的部分，热能涌出来的部分，这是也是从地对流现象，蓝色的部分是沉下去的部分啊。啊，这是，就是整个地，因为它终究不是一个软的东西，是硬的东西，所以它整个地球来讲，就分为几个大块，像我们台湾在哪边？台湾在这里，哦，太平洋板块往这上面挤，是这个地方。没关系，讲一下没关系，这好学生，表示说他有在听呢、啊。好，我们再看看，这怎么回事？有没有人知道？这个冰物理不是更冷吗？为什么不会？哎，他讲得很好，这个对流叫强制对流，因为哈、哦，我们的爱斯基摩人出去打那海豹，到那海那个，在那个冰那个冰的洞上哈、啊，就打那海豹，海豹一出来就敲一下把它敲死了，好可怜。问题是敲死了之后呢，他要把它带回家，常常走了几十公里，来不及回家，晚上过夜怎么办？不能在荒郊野外过夜，因为风很大，这个叫强制对流，因为。风吹你的身体，造成对你身体造成一个强制对流，这个对流就比你直接自然对流会强很多。那这样的话，吹一个晚上的话，第二天海豹也是冰棍一根，
那那个猎人呢也变成冰棒一条了哈，就不想回家了，所以他就暂时就做一个就地起身，做一个躲进去，风吹他没有关系，因为就这个冰屋把它挡着，里面呢大概零下几度，零下5度、10度，哎，勉强 OK， 穿个大的那个可以躲过一劫，知道吧？这是强制对流哈，要记得哈，然后讲这个现象。那这是我们汽车有一个风扇，对不对？主要就是也是用强制对流来把引擎做散热，可以吗？有记得吗？记得哈、哦。那这是什么？小朋友家里有没有电脑？电脑一打开之后呜响，有没有？那也是电扇在开，就是要造成强制对流，让那个 CPU 冷下来。那这什么有没有知道？火车。对，火车，火车，对，很对哈、哦。但是这是青藏铁路，青藏铁路啊，坐在这个冰冻土上，冻土有什么现象呢？就是说。火车跑过来跑过去跑过来跑过去，可能冻土会融化，因为热的关系啊，因为里面产生热能融化。那担心它避免它融化要怎么办呢？我们把热要带出来，怎么带出来？用热管。热管是一个很有名的东西，要记得哦。我等一下问一下热管哈、啊，里面有工作流体，就是会蒸发东西。像这个青藏铁路上面用的是氨哦，氨会变成液体，也会变成气体。在热的，如果下面比较热的话，氨会气化上来，然后在外面冷空气冷却之后，又变成液体，又流下去。反复不断就产生很明显哦，而且有伴随着相变化的这个热对流，这个能够带走很大的热量啊，以至于能够经常保持到这个青藏铁路像冻土地带的低温状态，不会让它融化，否则铁轨的话都变形。好，那你看我们这是什么？哎，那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是什么锅？压力锅蒸笼，对不对？对，是蒸笼，知道吗？啊、哦。那蒸笼呢？它干嘛呢？也是利用一种准类热对流现象哈，让它上来。虽然它不是完全是一个热管，但它基本上是跟热管类似的原理，可以吗？好了，今天快要讲到我们主题哈，我们说只要5分钟，因为今天我们有一个工作要做哈。我们这个热气球呢，也是把里面加热，它这个是基本上就是这种热对流现象。什么原理呢？热对流是因为是空气被加热之后温度升高，它密度降下来。那热对流呢，也可以用在这孔明灯，也就是我们现在所谓的天灯哈。结果平息没有，我们今天就要做天灯哈。但是我们今天做天灯要稍微改一改，要改成这样子，干嘛呢？我们很容易把天灯做出来哈，应该是很容易。但是也不要太着急哈，我们有大哥哥大姐姐会帮忙哈。做出来之后呢，我们给它加几个翅膀，然后下面有个线拉着，到时候呢给它点着之后飞上去之后，它会转哦，还会转。嗯，有一根线拉着，有一根线拉着。那瑞哥的最，在我们做这个我们的玩游戏之前呢，老师要讲一个比较有名的一个未来可能有一定重要性的应用哈，大家看一下，我们叫做是这个叫做 solar chimney，solar chimney 什么东西呢？就是太阳的烟囱，这怎么回事呢？它这个是构造这样啊，就在一个很大的比较便宜的土地上哈、啊，做很大很大的一个面积，上面呢大概就一个半透明的塑胶，抱歉，尽可能透明的塑胶或者玻璃都可以，但通常是用塑胶布啊，塑胶布就好。然后那光照下去，它照下去，你看到它这个是一个棚子，这个棚子呢跟地面有一个距离，大概多少呢？1.多公尺，1.5、1.7，到越到里面越到这个烟囱的越高，太阳照下来之后呢，把这个底下的这个空气都照热了之后呢。它就像烟囱往烟囱上跑，好，烟囱跑的时候呢，这个叫群热风，我们就做个涡轮机在那边就可以发电。这是现在啊一个很流行的太阳能发电的想法，它的效率很低，只有1%而已。可是问题是它非常便宜，它非常便宜，因为很简单哈、啊，跟太阳，你看做的越大效果越好，有人要做这么大，后来腰斩了，啊，有人说计划做这么大，后来是腰斩。好了，因为今天啊主要是要做。天灯，但是老师上课啊，有一个想法，就是说我们不能只做天灯，要把整个热，没关系，整个热有关辐射传导对流发生的现象，跟它的意义啊，做一个很简短的报告，大家有印象吗？有没有印象？什么叫印象？知道吗？是知道。来，我看看什么叫印象，知道吗？好，那对，这样子。那老师可以问你一个问题吗？啊、哦，刚才老师有一个那个铁路担心哈、哦，铁路担心它会下面冻土融化掉。那我们用一个什么样的东西？热管。真厉害哈、啊！那我问你，太阳表面上那个结构叫什么结构？光球
光球层上有一个特殊结果，就刚才看了，就是花花乱乱乱，要那叫什么？对，迷你结构，这里人都哇，这里来这里都是藏龙卧虎，很厉害，哎，很对哈，大概留个印象就好，好不好？啊，因为整个的有关于热啊，它的传递方式三种方式要有了解。那我们今天主要做什么呢？跟我讲一下。天热跟什么有关系？对，整个图了，那太好了。那我想这样的哈，因为今天这个不着急，因为时间老师故意讲得好快，我本来以为说是讲了会大家会来不及记住哈，可是没想到都记住哈，很好。那我们现在呢，我还有大哥哥大姐姐，那我们到时候把材料先发下去，现在就可以发好不好？现在就可以发，现在就发材料。还是你们有什么？同学，你们有你们的带的方法吗？还是老师来安排？还是你们自己发？好，那我来排好了。你先把材料发下去。这个做很简单，这个做很简单。但是我们要听大哥哥大姐姐怎么安排哈。如果能，你们可以上网，可不可以上网？而且今天我的做法基本跟他一样。我跟各位讲，他这个天灯做的方法非常简单。这个木条先不要管它，哈。但是呢，我们要把这个纸要裁成适当的形状，然后呢粘起来。这个粘的过程呢，他这个影片做的非常好，我们可以参考一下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好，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影片哈。看完之后，老师再跟你讲老师在干嘛。他这个很简单，我如果有没有拿几张 A4 纸给老师一样，那让你看。等一下哦，等一下，我们让各位看一下那个影片。但是呢，我怕你看了一头转向不知道干嘛。其实好简单，你注意看，他事实上是要把天灯的四面先连好，要把天灯的四面先连好，然后呢，再把那个天灯的顶上连好。可是他事实上只是一个折纸的技巧，因为我们在传统的这个智慧，听懂老师意思吧？因为他你看我们在平地放天灯，一个晚上放多少个？上千个，对不对？那这个都要做的话，要是这个办法很傻的话，做起来就非常麻烦，对不对？他想出一个很这个傻蛋也会做的方法，了解吧？他说坐在天灯是立体的，但是他放在这个一个桌面上来做，但是呢，他其实很简单，可是现在没办法来看，我需要一个同学，你帮我忙，帮我拿着麦克风好了。等一下，他影片上怎么回事知道吗？他先把这四个先拿四张纸把它粘成，你帮我碰一下，拿一张，哪一张就好，哪一张？对对对，他事实上只是把先把这四周线粘好，他粘的方法有点技巧就是了哈，有点什么办法呢？他是哦，先把它，我们边看一下好不好？边看可以吗？而且这需要一点专心哈，一点专心。我们的大哥大姐姐早上都有练习过，应该都会哈。大哥大姐姐早上都有练习过，应该都会。所以呢，我们看一下。可是我怕他因为讲了这个有点啰嗦哈，我还要看懂什么意思。他现在只是在做四面把连起来的动作。理解吧，是因为他其实这个动作很快哈，很快做起来是非常快。那我们看一下，他现在是先把两张哈，一张放在下面，一张放在上面，干嘛呢？先把它这个形状，虽然不是他那个像钻石的形状，对不对？它只是两张纸，对不对？好，很简单。他先把看一下哦，他先讲下面这张放在上面这张边缘，看好，然后折起来粘起来。
这是两张就连在一起了，可以吗？他是干这个事情。他那个纸很，我们的纸也很软，我们的纸也很软，所以呢随便连就 OK 了哈。它只是有一个折的地方而已，有一个角度而已，但是没关系，照着干。好了，那问题下面一张怎么办？下面不讲话，下面一张哈，它连的，它把先把折起来，看到折了吗？看到哈，这是不是有多一个边出来？它再来一张，再来一张，注意要记得哈，记得哈，再来一张连的放到这里，这一张。是比它多出来一点点，它再把它折起来，又连起来了，有没有看到？再下来怎么办？再折一张，折要让它凸出来一点点哦，看到没有？干嘛呢？下面一张再连，这一共连四张了，对不对？四张连那一块，对不对？再把它折起来，随便就好。连起来了，这四张连起来了，那你看一看翻过来看，放在这边放。下面这张是不是再把这个折起来就好了？这就是四面就 OK 了。做到这里啊，下面没有多少东西可以做了。但今天我们真的也没说多少东西，但今天有一个麻烦的地方，就是说这个纸要先大家先自己裁一下，好吗？裁成大的这个形状，这样做有没有问题？有没有？我们要不再来一次？要不再来一次？它本来是，看好，好吧，好，你在这中间一点，不需要。我们再来看一次啊，同学，我们再来看一次，很简单啊，先两张。它那个现在我们上面看的那个不是这个长方形吗？对不对？不是长方形，但是不重要，没关系啊，没有关系。它先一张叠在一张上面，有一个边边，这个边边两三公分就可以。涂这个胶水涂好之后呢，要它不是它可能等一下看就知道，它是一条心一条心，就是说它完全一头从头到尾，免得它漏气而已。哦，只为这个事情讲了个半天，所以我们叫民间自费，因为有些人记不住。一条心哦，他想起来一条心，各位不知道什么原因啊，然后这样折起来可以吗？这就粘起来了，可以吗？这就粘起来了哈，可以看到，可以看吗？因为老师要看那个适当角度，可以吗？啊，然后他再把它折过来，把这一个看到哈，折过来有没有？那这里呢，折的时候不是刚要让它突出下面一点点哦，那干嘛呢？再一张。刚才做的是重力题啊，是一个弱点啊。好，干嘛呢？我们再把这个注意，刚才折的时候是多，折的时候多出来一点的哈、哦，再粘的，再把这下面都叠在这里，这里再用一条心，它一直在强调一条心，等一下我们看一下知道，一条心再折过来，那可以吧？连起来了，连起来之后这一张呢又再折过来，有没有？再折，是不是要多出一点点？要哈。要之后呢，我们就同样的故事重演，再来一下，会吗？有问题的随时可以提出来，有没有问题？没问题，我问你哦。老师这叫直追反转哈，就成了习惯了。当老师的，你没问题我就问你了。你看到这已经有四张，四面都就 OK 了，对不对？四张四面都就 OK 了，对不对？那这个时候我要把这一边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多出一点点来，翻过来吧，你好。这个四面实际上已经成型了，了解吧？如果我刚才真有胶水粘，就已经固定好了，了解吗？如果刚才有胶水就已经固定好了，就剩下上面盖着，上面盖着能不能做到那个地步的时候，我们再来讲好吗？好，那在这个之前呢，尽可能做仔细，好不好？尽可能做仔细。但是第一件事情有一个比较伤脑筋的地方，大家要把它剪到适当的大小。刚才是我们的大哥哥大姐姐帮忙剪了一个正方形，但是呢，我们还是要把它剪到什么？剪到那个像那个像，这可以画吗？刚才那个数据有人还记得吗？刚才那个数据有人还记得吗？然后呢，可以画吗？
可以哈。这边二十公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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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然后呢，这边又是二十公分，这边二十公分，可以吗？再做，然后用尺把画起来，画起来，这个不用画了，画。然后这边呢，十八公分，这边十八公分，这个花点时间，其实也不要花很多时间，因为大哥哥大姐姐都把正方形、长方形都给各位了，可以画一下这个吗？哦，好了，先做完这个再说，好不好？大概的把它理一理，就是看一下不要让它粘连起来，因为现在还可以把它拔开，不该粘连的地方不要粘连起来，知道吧？有一地方是你故意粘连，但有一地方不是你故意粘连的地方，不要让它粘在一起，先检查一下好吗？好，这是第一点。第二点再听老师说好不好？上面现在要做个盖子盖住它，这个怎么盖住它呢？也有一个学问在，但是我们先做一个正方形的白纸，要白纸就是那个我们的油纸，就包好这个纸啊。我们先剪一个正方形，怎么剪呢？就是这样的，同学们看到了，这边上面不是会有口吗？对不对？这个就是口的宽，这个宽度左右各加两公分，然后做一个正方形的纸，可以吗？可以啊、哦，这个纸做出来之后我们再说好吗？好、哦，怎么粘这个盖子？每一个大哥哥大。可以，你在理我啊你？来拿着，看着老师这边好不好？看着老师这边，我刚才不是这样讲吗？对不对？都粘好了，我可以擦掉，可以吗？擦掉哈、哦。这个刚才有位大哥哥讲的这个建议非常好，因为老师哈、哦，平常时候比较。看到哈，同学，是不是已经做完这样子了？没问题哈，注意哦，这边你们现在哈，大家都感觉到这边都是厚厚一叠嘛，对不对？啊，这边没有，就这样嘛，没错嘛哈，到这里，这个要把它弄得松松的，因为它有些人不该粘在一起，所以要检查一下哈，否则等到干的时候就撕不开了，可以吗？但是还是一样，那我们现在下面要干嘛呢？现在干嘛呢？我们要做一个。我在书的这个纸上有写哈，我的书上有写，这个文章给各位的哈，这里呢都是两公分就好，可以吗？比这个多两公分，宽度也是多两公分，可以吗？不一定，看看你的大小，看看你的大小可以吗？啊、哦，这个是两公分，这是两公分，那这个看你粘到多少公分，没关系。这样做这个正方形有没有问题？但是最后一个步骤怎么把它粘上去这件事情，就要大哥哥大姐姐帮忙了哈，可以吗？大哥大姐不要着急，因为那个有一点点那个纸盒上的奇怪的地方，也是一个叫什么民间的艺术哈，民间的对民间智慧。
这个奉命在哪？哦，在这，我们奉命。你看这边有一位奉命提手，这个他最厉害，他比我还厉害。哦，上面这个盖什么粘上去，也是一个折纸艺术。我们等一下看看好不好？先把它剪出来再讲。先剪出来，严格来讲啊，先剪出来说，在正常教学的时候要请各位啊，先把它折成三角形。对，再折成三角形，再折一次。那个可做可不做没关系，没有关系啊。我们先把这个正方形做出来再讲。下面哈、哦，纸的部分做差不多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对哈、哦，下面老师只是叫你很简单的构造，放了个。这个天真的像那个口，但是我们这有一个比较大家不熟的哈，我 A B 胶我上也买了，不能讲哦，因为这个是最后用火的部分要注意安全，所以呢，我老是用 A B 胶，用 A B 胶做最强的粘结。A B 胶怎么用知道吗？老师上次有讲过 ，A 胶跟 B 胶要挤出来，大概挤多少呢？因为我们这个粘的部分很多，所以我们大概呢挤这个大概比一个黄豆再多一点点，比黄豆，可是两边都要挤一样多。要听到老师讲啊，这个地方弄不好就非常可惜了。本来老师想要代替你们做，因为我经验老道，成天没事干在吸 A B 胶，人家吸强力胶，我吸 A B 胶啊，更加不一样啊。但是我本来想代替，可是你们，因为你们经验比较不够，所以特别小心，要一模一样多，尽可能接近啊。两个但黄豆多一点就好，然后呢？弄那个纸上有什么可以没关系，弄完赶快把它调的角要角的越均匀越好，角的时候还故意把这个都弄一弄，因为每天有些 AB 在上面没办法混均匀。好，弄好之后呢，混很均匀之后，对不对？对，然后把它粘在这里来，先粘一个十字再讲，这个都跟各位大概跟各位切好的，在中间连着，这个要放 AB 到这样搞下去，要等五分钟到十分钟才非常硬。非常硬之后呢，我们就塞到那个底部，看看能不能塞进去。不能塞进去就剪得刚刚好，然后撑得直直的就好。到时候我们还再用 AB 胶再粘，用一个比较厚的纸呢，在这边粘一个用一个厚的纸呢，在这边粘一下，然后剪一个长长的粘到这边来，干嘛呢？因为到时候我们要接到那个天灯里面去的时候，这样厚纸可以避免应力集中，还是用 AB 胶粘四个。我们第一个先做好，这件事情先做好，可以吗？有没有问题？我们请大哥哥大姐的帮放下去。注意，老师讲说这是个成败关键，为什么呢？如果你 AB 胶不会用，我本来想帮你们用，回来看有点来不及。事实上，这个东西老师已经做，这个就整个是昨天晚上我赶出来的。哦，这个东西到时候。纸已经有了哈，已经有了。那这个请各位再帮帮忙，最后一两个步骤了，可以吗？可以啊，务必小心，要一样多，要粘得很牢哦。五分钟之后整个拿不下来，动都不动哦，才行哦。要注意重点是什么？重点 A B 胶怎么用？跟我讲一下。A B 胶怎么用 ？A B 胶要一样多 ，A 胶跟 B 胶一样多，因为粘的地方不大，就黄豆多一点就可以。然后要调得好均匀哦，可以吗？好，最少要调50次以上，好不好？好了，试试看。我们这个，需要一个白纸。还有，这里哦，我们要找两个同仁把它拉一下，拉到正方形，正方形。这边也是正方形，这样还不是正方形，这边短了一点。不要坚持，同学，这个差不多能进去就好，只怕太大，怕太小。如果稍微小一点就算了，可以吗？可以啊、哦。
但现在有一个哦要注意的，可以等老师一下吗？这个最后这个步骤，其实老师是坚持，其实可以不做，可以不做，但不做容易坏，可以吗？干嘛呢？我们哦，请各位帮一个忙，我们把随便剪就可以，随便大概这么长也就 OK 了。怎么样呢？把它还是用 AB 胶连在这里，连着四个这样，会不会？为什么这样干知道吗？为什么这样干？怕应力集中，怕应力集中，应力太集中就不好，可以吗？那把这连上去之后，用 AB 胶连好之后呢，也要等一下它硬了之后呢，我们再把这种涂一点强力胶上去就可以了，很快的，会不会？会没有问题吧？
事情办好，算是非法二十分钟。大家都已经知道怎么做 K 歌了嘛，对不对？对。再回去随时可以做，飞机木可以去买。那我有一篇文章，我有一篇文章讲说怎么做它，怎么做它，所以你们回家可以自己试一下。今天为了时间的有限哈，我们还没有成功的我们再试，有成功就暂时到这里告一段落，可以吗？可以啊。谁没有成功我看看，谁没有成功，谁？没人理我啊，都成功，太好了。好了，那我们今天啊，因为他们4:30时间到了哈，我们这个请我们的同学啊，我们的我们大哥哥大姐姐啊，我们这个收起来的东西啊，那各位爸爸妈妈，我上面啊，这个文章上，文章上应该有我的email嘛，对不对？有，最后一页。有吗？有，最后一页。你看到？最后一页。哦，对，在作者下面有我的这个 email， 有兴趣的同学可以积极写 email 给我们讨论一下这个关系。那这边今天时间的关系啊，我们今天大概就到这里。有没有还没有做完的？没有关系，老师到外面去跟你们做。有做完的开始收拾东西，好吗？好。今天真的是好累啊！好，非常感谢这爸爸妈妈哈，所以没有的都是把东西哈，那我们把最后的时间呢，是不是交给我们易老师啊？好，各位家长、各位朋友，我们今天的活动进入尾声，请各位把你的火种拿出来，然后请那个。大哥哥大姐姐们帮你们浇水，把火熄掉，好不好？现在第一最重要的事就是把火种先熄掉，把火拿出来，请大哥哥大姐姐用水浇上去，把它浇熄，好不好？这最重要的一个活动。接着把桌上收一收。那今天非常高兴啊，周老师带着大家，每个人都成功的做了一个天灯。然后这天灯看到也几乎都飞起来了，相当成功啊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科教中心有一个感谢状要颁给这个周老师，就请各位鼓励一下。接受。OK， 谢谢。来，我们李老师再照一张相。